现在是八月中旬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小花坛。朋友你好，我是时珍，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。看一个小花坛，可能首先被吸引眼球的就是它的主角。这里的主角是谁呢？就是中间这个开白花红花的锥形绣球。八月中旬的多伦多，绣球花啊，这种锥形绣球开始渐入佳境，进入它的盛花期。锥形绣球啊，它刚开花的时候啊都是白色的，然后会根据品种不同，它会慢慢变成粉红色。这个位置呢，应该是夫散全阳，一天到晚从早到晚都是大太阳，所以会帮助它颜色更红。锥形绣球呢，它在绣球花品种里头最高大，它既可以作为它叫 focal point 主角，也可以作为背景。而且这个锥形花啊，它的花实际上是假花瓣，所以它的花期就显得特别的长，甚至于到冬天它的花型啊还会保留。对于像这种开花多、装饰性强而维护量又小又耐寒的植物，在多伦多非常适合花园。这个小花坛呢，设计成对称型的，你看是两颗大的锥形绣球，左右两侧呢是 false cypress。 我们仔细看看，我们翻译成中文不知道应该叫它什么，可能是柏树的一种吧。它这个叫英文直译呢叫做抹头、抹布头，是因为它的这个长的形状啊像个大抹布，这抹布也太大了吧。除了名字里有抹布之外，还有 thread leaf， 就是线，像线一样的它的叶子。这个花坛中心这个蓝色的是云杉，蓝云杉 blue spruce。 这个云杉呀有很多品种，这个是非常矮小的品种。蓝色呢是在花园里比较少见的颜色，所以这种蓝色又发白就特别的耀眼。这棵小树的尺寸呢基本上就是它成年的尺寸了，然后成年以后它就长得非常缓慢。如果你对这种矮小的云杉感兴趣，在购买的时候啊，这个叫 dwarf blue spruce， 还有一种叫 baby blue spruce， 那个 baby 啊也会长得很大，可能会长得比这个绣球花还高，所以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看清它成年的尺寸。在下面的缝隙里呢，还有一种花是紫色的花 purple leaf 的，是锦带花。常见的锦带花呢都是绿色的，这种 purple leaf 呢实际上是起一个衬托作用。你看这里，你要不仔细看啊几乎看不见它的存在。这里还种了一些 sedum 景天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草本植物来做点缀，春天的小花很漂亮。仔细看它的花坛呢，中间它有一个应该算是顶梁柱的这种黄色金黄叶子的柏树 cedar， 但是它长得很不好。做一个对称花园啊，一个是需要很大的维护量，让它左右真的达到对称的效果，第二呢还是有很大的风险。即使你再努力去维护它，这个自然生长状况还是不一样，有大有小，甚至于如果出现病态情况，它突然失去很大一块，你就很难弥补了。所以这个小花园啊，如果你从侧面看它可能更漂亮。在花园设计的时候呢，有一个理念叫做呼应或者是映衬，比如说左边这个抹布头，这个假 cedar false cedar， 和右面的呢是一个映衬，这个左右两个锥形绣球花也是映衬。映衬归映衬，但是呢对我来说哈，要避免对称，对称太难维护它的平衡了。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。这是一个养花园艺的频道，欢迎订阅，谢谢收看，咱们下次见。